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财科暗站，我是小 V。今天是4月4号，一起来看一下今天币圈的新消息。那今天早上呢，一睡醒啊，这个网上令到大家一片哗然的一个新闻呢，就是社交媒体巨头 Twitter 将它的这个蓝色小鸟的这个图案标志啊，竟然改成了 Dogecoin 狗狗币的标志图案。那大家呢，如果上到这个网页版的 Twitter， 就像我荧幕上现在这样，大家就会看到呢，在这个左上角这里呢，就有这个柴犬的这个头像在这里了。那鉴于这个消息的出来呢，狗狗币的价格呢也是出现了大幅的上升，在短短1个小时之内的时间呢，就大幅飙升了 22%， 是上升到了大约 0.0978 美元左右。那这个图标的变化呢，是整个平台范围内的。那这个平台的约 3.6 亿的活跃用户呢，加上这个访问者们，都是直接可以看到的。那在这个图标更改后不久呢 ，Elon Musk 呢就在这个推特上呢是发出了荧幕以上的这一个表情包哦。那从这个图片来看的话呢，这似乎在暗示这一个更改可能还将要维持一段时间哦。那前2天啊，是发生了这个 Elon Musk 呢是要求美国的法官驳回投资者们提起的这个2580亿美元的一个诉讼。那这个诉讼呢，就是指控 Elon 呢是通过金字塔计划来推广狗狗币。但是伊朗的律师呢就辩称，有趣的图片以及这个 Twitter 上支持的言论呢，并不构成诈骗的索赔。那会不会呢，就是基于这样子的一个诉讼呢，让伊朗呢感到非常的不爽，所以呢，他就是要做给大家看啊，告诉大家说，我不仅仅可以讨论和说狗狗币，我还可以将整个这个 Twitter 的这个标志图案都给它改成狗狗币的这个整个头像图案。那这里让所有人都看到了，所有人都应该获益啊，那还能说我是在诈骗吗？那大家对于 Twitter 改图标的这个事情又有什么样的见解呢？好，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第2则消息。总部位于巴黎的加密货币市场数据提供商 Keiko 的 CEO Amber 近日表示，美国政府呢对这个加密货币监管的冷淡态度呢，最终可能会令到这个行业的重心啊转移到香港。曾经有一段时间呢，其实美国一直是处于这个加密领域的前沿。然而呢，由于这个美国政府啊，似乎是采取了一边执法一边监管的方式，这就令到越来越多的人觉得呢，大量的公司、开发者和投资者很快呢就会涌向其他更友好的工作环境当中。由于近期呢，我们也是看到美国的这个监管啊是越来越严格，甚至呢，这个美国的参议员 Elizabeth Warren 呢还声称，他们现在呢正在建立反加密军队。然而呢，反观香港这边呢，则是以更有利行业的方式呢在进行监管。那这样子的话呢，显然更多的加密交易和这个投资的重心呢，将会转移到香港。那香港的证监会呢，在2月20号的时候呢，就提出了加密许可制度。那基本上啊，就是在不扼杀创新的情况下，提供消费者保护。那根据香港财经事务局局长的讲话呢，现在呢已经有超过80多家虚拟资产相关的公司呢，表示有兴趣在香港开店了。就像是这个 Keiko 公司呢，他们也正在考虑要将这个亚太总部呢，从新加坡要搬到来香港。还有呢，这个前2天的新闻当中呢，我也跟大家报道分享了，就是中国银行的香港分行，例如是交通银行、浦发银行还有中国银行，似乎现在呢已经开始对一些加密相关的公司呢提供银行服务或者是咨询了。总之呢，就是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在美国的这个加密不友好的态度之下，香港接下来可能反而会从中获益不少哦。好，那今天新闻部分呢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请大家记得点赞、订阅或者分享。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啦，谢谢大家，拜拜。